哎，大哥，你钓什么鱼啊？钓到没有啊？干嘛了？钓罗非啊，还没钓到，刚来呢。刚来，你钓小罗非有什么意思啊？我看人家都钓大鱼，那大鱼才过瘾嘞。不是你干嘛的呀？你会钓鱼吗你？我肯定会钓啊，我专门钓大鱼的，大哥。就你这个样子还要钓鱼？看不起人呐，大哥。来给你看一下，你看我平时钓的大鱼，你看哦呦，怎么样？这真是你钓的啊？那肯定是我钓的嘛，你看这个人就是我嘛，对吧？可以啊。我今天本来想过来找个人合伙一起钓这个大鱼的，我看你这刚来，估计你也没时间哈。我去前面问问那个大哥。钓鱼合伙？哎，等一下，哎，怎么了？合伙钓鱼啊？怎么个合伙法呀？你不是刚来吗？你这个时间还没到，你这时间快到了，我看一下你怎么合伙法。时间快到了啊！对啊，对啊。是这样的，大哥，我准备去那个水库呢，是收费的，200块钱钓1天。你看你要是跟我合伙的话，你也出100，到时候鱼货我们2个平分嘛。那你的鱼很大的，那一条就直接回本了。这样啊？关键我不太会钓啊。那没事啦，钓大鱼我专业的，你会抄鱼不？你只要会抄鱼就可以了。抄鱼这个我专业，关键确定能钓这么大的？肯定能钓得到，大哥。这样子嘛，要是钓不到的话，那个钓费我就不让你出了嘛，我自己一个人出就行。这样啊？那行，我跟你去，你跟我去啊！我跟你去。那行，收东西走吧。走。哇，就这么大水面，你确定这里能钓得到鱼？肯定啊！前2天我才在这里钓了一条30多斤大鲢鳙，30多斤，见过没？真的假的？你确定？哎，你放心好了，反正钓不到的话，你也不用出钱，是不？那行，我就看你表演了啊！啊，行。来，我们到钓位第一件事情，先搞2把果酸颗粒，做个底窝，再来1把，最后1把 ，OK。底窝打好之后，我们开一份实战综合套装，先把泡泡球倒里面。加入水，水比1比1。泡泡球吸好水之后，我们加入伴侣，给它搅拌均匀。OK， 上钓位。哎，大哥，要钓费了。找我干嘛？找他钓。好。哎，美女。哎，交一下钓费啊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过去了啊。OK， 好。那我开始了啊。好。兄弟们，像这么大的水面，咱们就先从浮开始钓，从上钓到下，没口的话我们再去手底。杆子，今天我们用一根7.2米的鸿运当头连用板，现组搭配石头8，浮漂7.5克。来，我们先把频率搞起来，走你，咚，漂亮。既然是钓浮的话，前期我们可不能偷懒，浮漂到位我们就抽。终于来了，漂亮！大哥上鱼了！我的天，来帮一下我，大哥，帮我把这个伞拿走。来，大哥，你做一下后勤工作啊。好啊，对，好了啊。会的。哇塞，肯定是大家伙！我的妈呀！看这大弯钩，我的天！看到没？看到了。哦呦，这是白鲢，好像是。拿抄网。来，再给它抄。勾好啊！快！哎呦，上来了！能抄吗？想抄它。哎呀，来！完了！专业的吗，大哥？哎呀，来抄。好了。漂亮。这个我先拿了啊。啊，你先要吗？这个？对啊，你不是说1人1半的吗？啊，1人1半，可以，你先要就你先要，来放鱼库里养着吧。兄弟们，第1位，这条还不小了哦。放这里啊，大哥。好。来，中你！兄弟们，第1条就来了一个5、6斤的小白鲢，不过有小就有大。来，咱们继续看一下能不能再钓一条更大的。走你！咚，漂亮。终于来了，漂亮，上鱼了，大哥，来连上了，这么快呀！嘿嘿，来，弓好啊，别被它跑了啊！跑不了，大哥你放心。来吧，宝贝儿，哎，看一下有没有机会把它顶出水，看看什么鱼先。哎，大哥，你看到什么鱼没？我看到一个黑色的尾巴。黑色的，我拿抄网。哎，抄网，可能是青鱼，兄弟们，青鱼也是我们的目标鱼啊。哇！吓死我了！这条很大力啊！直接被这鱼拉着跑哦！我去，好到的，我说呢，大花鲢！哎，来大哥，好好抄啊！这一条抄到了吗？哎，好了 ，OK， 漂亮，倒挂金钩了。这条大了，大哥，这条10多斤哦，嘿嘿，感觉这一条都要回本了，大哥。那这条
这条给你吧，哎给我啊，这个还可以，还可以哈可以。那行，来兄弟们，咱们大连用入户，嘿嘿，送你。哎，这小姐姐，哎，怎么了？大哥刚才那个鱼，要不你还是给我吧？咱不是说好一人一条吗？是这样的，刚好家里来客人了，我也需要，对吧？然后那个钓费200块我就给了，然后你钓到鱼都给我，你看可不可以？哦，这样啊。那可以是可以，但是万一一会儿我要是钓不到的话，你这不亏了吗？没事，你看那个花鲢10几斤都回本了。还是大哥你会算哈？对呀、等一下钓到的都是赚到的。行，那行，反正我钓鱼也是为了玩，我争取再给你多钓几条。好，看好你啊。OK，兄弟们，本来说好合伙的，结果现在变成我给大哥打工了。不过大哥既然信任我们，咱们就不要辜负大哥的信任，争取多给大哥钓几条。来，祝你懂，漂亮。来，终于漂亮，大哥来了，大哥来，刚想说你有点东西。没事，脱钩了，没事，大哥，来，我继续，我赶紧补几头窝子，我不会让这个鱼跑的。来，兄弟们，咱们继续。来了，宝贝，漂亮，逮着了，大哥，快，上鱼了，大哥，哇塞，来吧，宝贝儿，嘿嘿，哦呦，我来了，怎么不动的这个鱼？哎呦，好像把它拉出水了，哇，好大一头花鲢，兄弟们看到没？你看，直接把它拉出水了，哇塞，可能没刺痛它，它没发脾气。可以啊，大哥，这一条估计是最大的。哇塞，你看，还是有点东西啊你啊！哎呀，嘿嘿，大哥你可不能超跑了哟，这都是你的鱼啊！好嘞！哎呦！来，超到了，告诉我啊！呦！超到了吗，大哥？啊，跑了！啊，不是吧？别！真的跑了！啊！挂到抄网的这个纸线，超到纸线了吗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大哥，那你这个你可不能怪我哈，这个不是我的问题啊。没事，大哥，这鲢鳙啊，它一来都是一群的，这窝子里面还有，我继续再给你钓一条更大的就是了。没事啊，你歇会儿。走，兄弟们，我们换个纸线继续。兄弟们，这大哥还说他抄鱼是专业的，我看他抄纸线是专业才是真的。来，咱们继续。当我醒来，该要一喝醉。你跟我，终于来了，漂亮，上鱼了，大哥！哇，终于来了！我就说，哎，一条黑妹，大哥，黑妹，我看到了，是黑妹，你看到没？这可以，这个好吃，这个好吃。这个个体的黑妹是最好吃的，拿来招待人最好了。来，大哥，那这条可不能跑了啊！我们剩的时间不多了，你要这条就跑的话，后面可能就没有了。展现技术的时候到了啊！你要记着，你是专业的，大哥。来，你抄到了，告诉我啊！啊，终于找到了！来，大哥，那我给你入货啊！这条可以哦，拍个照。我拍照啊！哎呀，这个可以哦。好，行，来，给他拍个照。这个还行啊。OK， 那行，大哥，那你放鱼库里面吧。还好这个大哥把这条鱼抄起来了，他刚刚一直在那里说完了，我以为这条鱼要跑了呢。来，咱们抓紧继续。美女，你到中了哦。到中了吗？这么快呀？对呀，都钓了这么多条了，还不收的呀？那行，那我现在收了，不钓了啊。好的。好。哎，大哥，时间到了，我们就把鱼收了吧。这么快到中了？啊，对呀，我帮你抬上车啊。哎，大哥，你对今天这个鱼货还满意吗？相当满意，没想到还真有点东西，可以。必须的，钓大鱼专业来。哎，那明天你去哪里钓？明天还跟你去？明天啊，哎，明天再说吧。来，先抬鱼。